难以启齿的羞羞病排行大公开。性生活不协调，其实来看我们这一科的病人其实都比较害羞，其实性生活不协调如果很严重有可能会升为性功能障碍。便秘、痔疮，因为这个是一个很羞涩的疾病，所以通常来看医生的时候，他通常都已经累积成内外混合合在一起没有办法分开的一个痔疮组织。今晚10点，东森综合台32频道，医师好辣。